一年省它几十个 iPhone 17的电子膨胀阀控制是什么样子的呢？那你全家人都能用上 iPhone 17。今天以热泵为例，讲一下电子膨胀阀最佳控制。我刚才讲了一遍没录上，所以现在都是实际的，已经写好的这个字在上面，我就重新描述一遍。对比冷库呢，我们就是把蒸发温度从库温改到室外环境温度，因为你的热泵蒸发是在室外，来吸取热量，搬运到室内去，跟空调和冷库不一样，它是室内吸收温度搬运到室外去。重点想说的几个点，与上面冷库的一样，是先简单过一下。在有条件蒸发的时候，尽量开大。在最合适的条件的蒸发点到底是过热度嘛？对应蒸发点，我们说的就是过热度开度是多少，不同温度下是多少。我们讲了这么多理论，也可以不记住，你就记住多去做实验和去找这个点就行了。因为热泵容易，因为基本上热泵厂都会有实验室，直接盯着当实时的能效，在这个工况下找调节电子膨胀开度，它表现出来最佳能效就是它合适这台机器的21个点，比如10度一个点，0度一个点，零下10度一个点。你做的点越多，我们能控制的，能让它拟合的适合机器最佳能效的越容易。所以说没有理想的最佳开度，比如温度高的时候当然就可以大，温度中等的时候就按常规的。室外温度已经很低的情况下，我就是2度。甚至你的设备蒸发器做的大，你的当时条件下你还有3度，你就不要按市面上主流的大家一样的。你蒸发器做的小，你也别去靠别人的，就调小一点过热度。所以一切还是以实验为准，以实际机器工况为准，别去对比别人条件不一样的来参考。而且这些值，据我们之前会交流的有朋友指点，电子膨胀阀厂商其实都有这些曲线的值的，但是而且它们对应的除了电子膨胀阀本身，它对应的蒸发器和冷凝器的大小的不同的比例的情况下，比如大蒸发器、小冷凝器和大冷凝器、小蒸发器，一定程度比例下的实验数据他们都有，但是依然不能够取代你这个用自己实验实际机器和实验实际工况获得的值，因为这个成本也不是很高，影响一个机器的可能不光蒸发器和冷凝器，当然这个基本上大多数确定了，还有压缩机，还有实际安装和使用工况。除了实验和机器，如果我们想进一步调节它的话，如果能远程调节，实际安装之后还去调节它，能够追回来的这一点能效也是可以的。所以最后想说的就是开始多做实验，以实验数据为准，以实际机器为准，去找到适合自己的工况最佳目标过热度的曲线，你就能挣到开头说的